好，那么刚刚讲这个名片就看得出来说不寻常，所以我专家看着名片吓一跳，说啊，这跟总司令名片这个地址这个是一样的哈。马文君说，录音档如果属实，就是庆父案的翻版。庆父案也是搞一套路，也是什么都跟这个造船跟海军有关系哈。那另外呢，这个到底啊，马文君怎么说？我们看看。如果今天这个厂商他成立公司短短48天，他连人才都没有，他本来是一个倒闭的公司，本来是在卖烟草跟饮料的，他倒闭以后才重新复业，复业以后就是来标我们的中华民国的潜舰。所以如果像这样的厂商他来，因为院长你也是一个你有医学背景，今天如果要开一个换心手术，你会找一个刚拿到48天的执照的人帮你开这个换心的手术吗？外科医师是可以啊。所以我想这个是一个普通的逻辑跟理解。来，乃金是这样子哈，就说他这个里面呢牵涉到好几个人在里面讲话啊，一个就是郭喜，一个是柳思维。你说录音带里面对，郭喜，然后柳思维是海昌厂的厂长啊，那他就是那个黄征辉舰长说的那个黄曙光的小李子，他就是原来呢在黄曙光担任海军司令的时候呢，他的办公室主任，然后呢，黄曙光呢就把他派到这个海昌去。黄曙光曾经为了要保他升中将，结果他跟这个搞得不愉快。对 对, 对。后来终于让他升了中将了。是，然后呢，他就是在海昌厂啊，担任这个厂，就是负责这个 IDS 这个潜舰国造的这个部分。那我们知道海昌厂现在是台船在造嘛，哈，所以这有柳思维，有郭喜哈，有这个韩国的这个。持顾问还有一个翻译小强，因为他是韩国人嘛，这个持顾问都讲韩语啊，所以他要这边翻译。所以说这个像这个费委员听过这个录音带，就觉得那里面，而且有的时候还有加进来有一些人的谈话，就会变得很乱哈，然后也还牵涉到很多的专有名词啊。我们就先锁定在，因为录音带非常的多啊，锁定在这个引起争议的部分啊。那简单来讲，就是说这个当初呢。当初呢找了这个 SI 韩国的这家公司来做这个台船的技术顾问的这一块哈，也是要造这个潜舰，有很多的关键的这个部分啊。然后呢，那个持顾问呢，那个这个 SI 他就跟这个普负责人，就是 SI 的普负责人，他们呢翻脸了。翻脸了之后呢，为了一个事情，他们翻脸了以后呢，他就要另外呢成立公司哈。然后呢，事实上呢，就是柳思伟跟郭喜他们呢，就刚好呢看准了这个机会的之后呢，然后这个柳思伟厂长呢，就开始呢开始跟持顾问谈的强调的几个重点，就是说，第一个，这个 IDS 这边的钱啊，现在预算已经是差不多了啊，然后呢，所以呢，他要这个持顾问找来这个团队，以这个海龙海虎的升级，也就是延寿案这个为一个标的哈，所以你找来的这些人先做这个案子。啊，这个案子呢，必须跟 IDS 呢是切开来的 ，SI 切开来的。但是你做了这个案子的同时，他在里面讲的非常的清楚，他们的对话啊，非常的清楚的，就说不只做这个案子升级的案子，后面的2到8艘都会由你来做，哈。然后呢，不但是这个部分，还包括了原本是属于中科院的战系的部分。这个柳厂长呢，也跟大家讲说，这个部分呢，他会拿过来。好，那个约呢很快就要签了哈，拿过来了之后呢也是由你们来做，也由你来做哈。然后所以他们的对话里面呢非常详细的，这个持顾问呢就告诉他说，他找来的哪些人原来在这个韩国的时候做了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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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东西啊等等之类的。然后你现在如果还要战系的这个部分的话，他哪里还有人等等啊。然后呢，因为呢牵涉到一个这么大的约，这么大的一个合约，这么长的工作的期限，那他就跟他讲说，这个持顾人就跟他讲说，你必须要把这个约，他们要有个合约要比较长的，他才能够叫韩国的这些人辞职哈，然后到台湾来工作。所以那个约大概多长呢？所以他就跟他讲了这样子的
延寿案的期程是多少，然后二到八艘大约是多少，这样子加起来就有20年。但是你前面要先做的呢是5年啊。然后这个部分的时候，这个柳厂长还问了，他以为持顾问已经辞职了，然后他就说啊，他还没辞，他就说你要先辞啊，哈、啊，你辞了之后呢，就来做辞韩国的职，辞 SI 的这个辞啊，然后呢，你再来做这个部分呢、啊，然后那持顾问就跟他讲说。可是他要先看到约啊，他才有保障啊，所以他们里面呢就在讲说，哦，那我可以先给你4亿，然后后来多少，好，所以这个是这个部分，所以这个部分呢就非常的奇怪。我想这个费委员也听得很清楚，而且小新呢之前的时候也陆陆续续呢都有这个公布了，就你为什么柳厂长，你有这么大的一个权力，能够把这个预算框着，能够把二到八艘都框来了呢？而且他这里面还有个很关键的是，他告诉他就是要就是不要跟 SI 了，哈。然后呢，所以呢，那这个 SI 的这个普富，他你有什么样的你要提供啊？为什么他不合格？他就说啊，当初这个持顾问就跟他讲说啊，当初那个企划书根本就是乱写的啦，哦，然后还有他这个方面能力不够，所以这个柳厂长还恳请又告诉他，你要把这些东西。做成就是有最好是有 PDF 啊，能够让他们呢再去就解约的时候呢，就能够以此为证。因为还有小强当董事，然后到后来翻译，但是后面的这个部分的时候呢，哎，所以他们现在就要去成立公司啦，就要去框这个部分啦。但是呢，这个呢，持顾问呢，我想他是有点后来自己也比较贪心了哈。录音是谁录的？录音是持顾问录的，他就比较贪心了哈，所以呢，他觉得就是说，所有这些东西我都可以做啊，人都是我找来的、啊，所以我要成立一个公司啊。那所以他们就有个对话里面就说，哦、啊，那个柳厂长就啊，你要成立公司，不是那个郭要代理吗？就是郭喜要来代理吗？他觉得他我要成立公司啊。那所以呢，最后呢，就变成是说，郭喜就不是有就是言出恐吓对这个持顾问吗？说你如果没有我的话，你台船根本都进不去啊，什么什么的啊，这样子好，那这141啊，如何如何，就是翻脸了以后，然后这个持顾问呢，他就是为了自保吧，他就把他这个英党呢，他寄给了其实不分蓝绿的立委，他都有寄出去。好，可是呢，只有这个马文君，他那个时候呢。他也收到了这样子的这个档了之后呢，他也是有稍微听了之后，他不就是才拿给了这个国防部，才会有后面的这个部分。所以现在有一些的环节呢是要厘清的啊，就是黄曙光，就是刚才费员所说的黄曙光，他是不是从头到尾都知情？那如果他知情的话，他为什么任令他的这个柳厂长，然后呢去？做这样子的事情呢，那这里面中间到底牵扯到什么样的利益呢？你今天呢名正言顺的要造这个舰，你如果 SI 你认为 SI 它是不合格的，你就解约嘛。那你要再新聘别的公司，你就再招标啊。为什么可以这样子都说好呢？而且预算都没有编列，怎么可以就这样子承诺呢？然后作为现役的海昌长的厂长，你这样子跟对方的承诺，然后你有没有相关的这个责任呢？这些都是要说清楚讲明白的。那郭喜先生呢，因为呢他在这个过程之中，他也是因为也有媒体记者有拿到这个也有拿到相关的录音档嘛，然后现在呢巧星呢把他公布出来了之后，他就说巧星呢根本就是不懂啊、哦、然后呢移花接木，然后都是在那边这个简介乱搞。那我觉得很简单嘛，高检署现在不是已经说要调查了吗？那就请把这个录音去做鉴定，然后把郭喜先生、把黄曙光、我们的参谋总长、把柳厂长，哎，还有那里面还有提到一个人是邵维扬中将啊。那邵维扬中将呢，他是国防部的参事，然后他现在这个浅见的这个里面呢，他有点类似执行长的角色，因为呢，这个柳厂长有去告诉这个持顾问说你要交出一些什么东西，他说那要给谁？好，后面还有就是给谁看？他就说要给邵看，邵就是邵伟阳中将。那这些人相关的人其实都应该被叫来问。我觉得那个时候马文君有把这个也交给调查局了嘛？有，已经到去年一月到现在已经快2年了，调查局怎么查的？我们可以听听，随时便听听，不听全部，跟你调查局是立委交给你的，对，说中间有问题，你不好好听听，还是不敢办这个案子？因为这个案子哇不得了，是蔡英文的 baby， 非要搞自己的浅见，所以只要去查都算了，都不查了。否则按照黄正辉的讲法，3天就可以抓人了，你们都在里面了。
对不对？怎么抓不到？另外还有，哦，刚刚乃金说他很多报价、哦、那个持顾问的录音带不是只给马文杰，也给了其他人，蓝绿都有。那绿的为什么不讲话呢？绿的到底给谁呢？对不对？那为什么后来就嘴就封了呢？中间有没有拿什么好处呢？有没有谁怎样呢？这都要查一查。对，为什么只有马文君一个人讲，其他都不讲呢？哦，那这个黄征辉说，这个他们现在就一个叫有两个公司，一个叫做 GL， 一个叫 SI， 说台船上下都知道，都根本没有能力。你找两个都没有能力，怎么找两个公司呢？差别只是 GL 讲英文是白人 ，SI 是韩国人，在台湾地位不同。不过 GL 的部分也不完全是这样子哈，这个 GL 呢，这个部分就是就我采访所得了哈，他当初呢是我们驻以色列的武官啊，他是陆军上校，他曾经担任过飞弹营的营长啊，是他呢。认识了一个犹太人啊，然后呢，透过了这个管道啊，然后因为英国也是会造这个潜舰嘛，然后来才有、这个、就找那个伊恩，对不对？对对对，然后后来才有这个直布罗陀。但是英国有很多案子啊。但是哈、啊，重点在于是哈、啊，就说当初呢，这个也是因为黄曙光的确就是透过这个黄晨光，他们就找上了郭喜，他们弄了这个 GL 的直布罗陀公司之后，不就是后来郭喜不就成立那个新华和那个公司吗？就是找他太太的小姨子啊，他太太的阿姨来弄这个公司，然后这个公司呢，就是等于是说他又要把所有的东西好处呢，通通都被他拿走了。所以说这个黄征辉舰长后来质疑的就是这个部分。对，我觉得检调应该问黄征辉，看他懂蛮多了，调去问嘛，很多事情问。马文君说为什么不敢追究黄曙光讲的军火商？因为黄曙光刚才讲两个，一个是军火商把消息透露给老共驻外的代表，哦，那他说为什么不去追究这个军火商到底是谁呢？休息再回来。回到柯文哲了，柯文哲哈，柯文哲最近每天都有一个不同的讲法，不知道为什么，是突然想到还是他有计划的，哦，那这样呢就抢占了声量，真的抢占声量，就是都是他嘛，所以美丽岛电子包括柯文哲又赢侯友宜了，哦，那也有人跟我讲说有两个可能，一个就是因为一直曝光嘛。一直曝光，反正每天抛一个新的点子，每天抛一个新的。另外，他们说绿营可能因此呢，在民调的时候，哎，这是柯文哲，让他们乱，让他们有人这样讲，有会不会我不知道啊，哦。那有人这样认为啊，哦。那柯文哲又谈正副总统可能一蓝一白。那柯文哲现在讲法是说，如果两个民调输的，他本来就是说退选，他就说不退，输的可以推荐副总统候选人，知道这意思吗？哦，很奇怪，不，这不奇怪，就是柯文哲的意思，就是说，他不做，我不做副的，我不要做副的，所以呢，比如我们总觉得说，那你要不然就是，如果侯赢那侯赢柯的话，就侯做正，柯做副；如果柯赢侯，就柯做正，侯做副嘛。啊，不要，我如果输了，啊，我如果赢了，让我做正嘛。我如果输了，我推荐一个人给你，我不出面，哦，然后我们组联合政府。哦，就柯到现在为止看起来他想法是这样哈，那最后会变我不知道了哈，那所以呢，柯文说赢得当政比民调，输的推副手，而且今天又提出来说，我们两边找五个民调公司来做做看啊，挑五家做民调啊。柯文哲八月的时候在讲民调，当柯文哲民调不高时，那个民调都啊这个有问题啊等等，那柯文哲先后说，啊，不然要怎么解决争议？不比民调怎么解决？所以呢？这个 New Talk 就说柯文哲在八月之后就喊假民调很多啊，那今天说台湾民调已经很成熟了，八月到现在经过两个月以后已经成熟了，哦，所以呢可以找五家来做，哦，等等，哦，事实上每家差很多了，每家真的差很多，我就举中小平那区对不对？中正万华就两家就差蛮多的嘛，一家是他赢，一家是他赢嘛，差多少？十几个差，对啊，所以就是说为什么拖那么久？就因为这两家哦差很远。那侯友宜就说：“哎，国民党跟民进党现在堆叠了很多善意啊，哦。这朱立伦讲的，我们一直在努力堆叠善意，在基有的基础之下，我们会更积极的去好好沟通啊。哦，这个没有用，这种话少讲，一点好处都没有。”朱立伦也说没有排除任何方法哦，侯科最近可能就会见面，应该很快见面，而且很快可能就会
见面了啊，好吧？世轩怎么看？到底你们柯主席他到底要干嘛？他主张什么？这个我们主张什么？我们主张公开透明。所以其实刚刚有漏掉一点，他还有讲了一个叫公开辩论。哦，那在蓝绿两党初选机制，其实他们都有公开的这个辩论的这个程序存在，所以我们也主张这样的程序。那讲到民调，其实我们以前这个维持的论述都是说，民调百百种啊，我们都会看，但是呢，也不代并不代表什么东西。可是当初在讲民调，其实是国民党比较多。金溥聪怎么说？有钱买就可以，用钱买得到，记得吗？当初他刚进进办的时候，当担任执行长的时候，所以。对我们来讲，这一切的开始都从我告诉你，他讲说有些民调公司九十万，他说对，有个候选人，我们不讲谁了啊，给他说，如果按照我的题目，我就给你九十万做；是，如果你不按照我的题目，你要按照你自己的题目做，就六十万。他是这样讲，好吧，你请继续。那这个其实这一切是从中华战略学会开始。那因为那一场活动呢，我跟主席一起出席，所以我了解他当时发生的状况。他当时突然讲了一句说。这个大家也不用担心，哦，这蓝白到最后一定会合，那只是怎么合？那现场当然是这个大家很激动嘛。可是他讲后面讲说怎么合，当然我们有人解释说这个和平的和，哦，合作的和。你看当时和到底是哪一个和？他是用嘴巴讲，我怎么知道他是哪一个和？你当时的气氛有前后文了，你觉得是哪一个和？就是他是在讲合作，他在讲合作。那因为。两岸目前兵凶战危，要和平，所以这对这件事上面，对这件事情上面，蓝白是有共识的嘛？所有的在野党都有这样的共识，尤其这些战略学会的成员都是老将军，都是退役的军人，他们更了解现在兵凶战危是多么的危险，那他们很关心这件事情。好，这件事情就这样发生了。那这个当然就很多的社会上这个言论出现了。到他出国前，他突然抛了一句说：“那民调输的退选。”到现在他讲说：“我们推荐哦。”输的推荐副总统人选，到底怎么样？我也不知道，我没有办法知道。我们看一下，我们看一下相关新闻。总统好，总统好。支持者热情接机，想把这一票投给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得寄望他再加把劲冲刺民调，才能在整合蓝白上取得领先。民调都有标准做法嘛，你要挑五家做几个，在台湾做民调已经行之有。都已经，我们英文叫 well established， 那国民党怎么回应啊？看数字比高下，从柯文哲访美前到人都回来了，还在纸上谈兵。跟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对手侯友宜什么时候见面谈？柯文哲再把球丢出去。刚刚回来吧，看幕僚怎么安排的。我们比民调，啊，赢人当政，那输的一边就推荐那个副的组成一队最强的那种胜率最高的候选人。国民党跟民众党在对给很多的善意，蓝白的合作，我们更积极的去做好沟通。向怡，就是听说好像真的有在进行一些就是谈话。那目前到底双方就是柯侯两边的阵营到底谈到什么样的程度，其实大家都不是非常的清楚。但是以最近就是因为前阵子我们都可以还可以看到，就是侯友宜、柯文哲在那边就是很多的攻防啦，或者是金溥聪，然后朱立伦讲话也都比较重啦。但是最近的这个说话的方式似乎是有比较缓和一些，也就是说我们有看到这个国民党的这个态度有放软，也就是对于这个大家所期待的蓝白合，也许就是有越来越就是靠近的一个趋势啦。那我想其实最重要的事情还是说你说你要不要合作，那你像柯文哲的这种风格，就是今天讲这样，明天讲这样，后天再讲那样，我们其实就会担心说，如果说真的要大家认真坐下来要谈合作，是真的要是对等的、诚信的、坦诚的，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所以说如果在跟柯文哲说在谈的过程当中，如果说双方没有办法真的用诚信然后很认真的来讨论这个合作的事情，万一呢今天谈好，明天呢又说什么翻脸不认人啊，然后等等的这些事情，可能国民党就会吃亏。所以在前提就是说，如果双方都有诚信的这样的情况底下，当然我们非常非常期待，因为有六成的民众希望这个政党轮替，但是现在赖清德的民调还是最高的，这是让我们最担心的一点。赖清德就是35左右了，他不动在那个地方，就绿的就是这样嘛，那问题非绿的怎么搞到好几？但是就是我们就是都不团结，搞了好几个。
主持人，我已经讲过好几次，你找民众党、国民党这个层级的人来本节目，于事无补。他们讲出个所以然来吗？没有。哦，但是呢，连我都觉得我上当了，而且我真的做一个很大的转换。你记得我上个礼拜在本节目那个时候啊，我就讲说我对最后会蓝白合，而且可能是侯科佩，保持相当的乐观。但是后来柯文哲出国之前有四个版本，包括中华战略协会那个有四个版本，然后他在旧金山加了两个版本，回国以后又再加一个版本，七个版本。我就讲说，柯文哲常讲说，以重症医师的身份，非到最后三十秒不会做决定，那你怎么做了七个决定呢？你不是心乱如麻，你不是茫然，就是没有头绪吗？柯文哲也那么笨吗？我这两天恍然大悟，他七个版本就是一个版本，就是只有一个版本，我们被他耍得团团转。我觉得国民党真的是很可怜啊，所以我用一个图给你看。这个哈，党中央啊，党中央在战略上就是错的。还有呢，我们的候选人就是你老板，气势是稍微弱一点，这个就给这一位跟这一位有机可乘。朱立伦说三阶段整合，第一阶段整合自己，就是你老板出现了；第二个阶段整合这个，现在就是要整合这个。结果呢，有没有整合别人？不但整不了别人，反而自己被整了，被这个整的真的头破血流，内部空虚。那现在进入这个阶段，开始被这个整了啊，这个比这个厉害好几倍啊。为什么？他的民调从来没有领先，他现在靠的唯一的依赖就是民调，而且他有党，所以他的功夫啊比他好好几倍。现在党中央，国民党党中央就被他整得茫然，毫无头绪，不知如何是好。那你看，柯文哲有在那七个方案里头，有在心里头、脑筋里头，有在讲蓝白合吗？我告诉你，我的结论是一点都没有。他脑筋当中是在在野，这个一点跟郭台铭很一样，就是在野霸主力量的争夺战。所以呢，这个就好像现在美国职棒现在已经就是外卡了，外卡打完了，这个就是这两个先打，这个打赢了以后再打，这个是第二阶段，这是第三阶段。第二阶段因为他没有本事嘛，他误判了，他被边缘化了，所以当然国民党上来了，但国民党上来气势非常的弱，那碰到这个，他这个厉害了，这个厉害了。国民党一直相信说会蓝白合，而且蓝白合的结果对国民党是有利的，他不戳破你的想法，但是他是很厉害的，他从头到尾什么都不靠，就讲民调，因为他认为他民调现在稍微领先，他非民调不可，非民调不可。但是呢，他转来转去，翻来覆去，翻来覆去，他现在的结论是什么？就是如果蓝白合的话，我一定要做正的。第二点呢，不管我赢还是我输，绝对没有侯友宜，绝对没有柯侯，也没有侯柯。所以呢，如果我输了，我就完全退出。那但是呢，我可以推过来。但是呢，这个就是非常没有诚意。我跟你讲，你我大家都知道，蓝白合之所以还有希望，就是要柯文哲三个字嘛。我们那么捧你，我们那么看得起你，你偏偏要抽腿。你想抽腿后，柯文哲抽腿后的蓝白合有意义吗？比如说很多人就是很多人还告诉我说啊，你不要再推荐，哎呀，你去黄珊珊也可以啊。我问你，侯友宜黄珊珊会赢吗？所有的柯文哲明知故犯，他的道理就是最后他要在这里，他就是要争霸嘛。所以呢，我的结论啊，我不要浪费大家时间，蓝白合啊，就本来无一物，何处费心思啊？真的，接下来再回来。
那么侯友宜跟韩国瑜要合体啊，在10月11号啊，上午10点啊，就是这个战斗人要发起一个集会，是为了立委，主要是为了立委选举啊，因为去年呢，战斗人辅选议员差不多将近90%当选，哦，所以就有人来讲说，那立委怎么都没消息呢？哦，那所以说要把立委动员起来，那立委动员起来以后，有邀请韩国瑜跟侯友宜来。但是呢，并不是，就是不要，请问不要搞错了，并不是说这个活动是为了让韩国瑜跟侯友宜合体，不是的，是战斗人本身要去拼立委，因为觉得立委非常重要，总统就立委如果不过半，总统也是作假的，所以现在大家好好把立委选好啊，哦。那是实际上呢，本来战斗人都排出来了，就是要开会的，只是邀请韩国瑜跟侯友宜，韩国瑜侯友宜不来，照样开这个会的。这个会不因为韩国瑜侯友宜来不来，而开或不开，他本来就是要开的。但是因为邀请了韩国瑜跟侯友宜，他们都很乐意，愿意来，当然很好嘛。哦，那在这个场合当然会见面嘛，这很自然的事情了哈，所以必须要讲清楚，免得好像把那个活动搞拧了哈。那好吧，我们先看一下，前高雄市长韩国瑜跟侯友宜将再度合体，韩国瑜也好，甚至很多立委。拢是我好朋友嘛，所以当天我们是要为立委，大家加油打气，团结在一起，巩固蓝营基本盘。侯友宜高喊团结，再端教育牛肉，把民进党参选人赖清德的私立大学补助每年35,000，要逐年提高到50,000元。私立大学的学院的学杂费的补助大概是22.5亿，大概如果在我任内，大概就会调到5万。教育政策跟绿营互别苗头，跟非绿最大竞争者柯文哲如何先分出胜负，就是没个谱。表面堆叠善意，实则各怀鬼胎。来，那个，啊不，等等的，那个世轩，你刚刚对这个哥，这个老大佬，你觉得有不同意见是吧？没有没有，这个我觉得是这样，因为天天跟在柯文哲旁边，到底怎么样？中华战略学会呢，我先澄清一下，媒体都说他们倒戈给柯文哲，其实并不是如此。嗯，他们也邀请侯友宜，是侯友宜不去，那这些老将军就去了，他不去，他拒绝了他们。不是只有一个人啊，我也不要讲老将军们，只有秘书长搞的，中华战略学会不是全体人都同意这件事，是那个秘书长他到底一个人的决断，请到侯友请到柯文哲，郝龙斌，他是有说，当天他有邀请我，我郝郝龙斌，我后来听说，哎，我是离开以后。我看报，人家来访问我说：“哎，你那天有没有听到什么？”我说：“我不知道这件事。”后来我再去问中华战略协会的副理事长，因为副理他就说我是山东同学理事长，他是山东同学的副理事长。我就问他，我说：“这故事到底是什么？”一开始那个秘书长要找柯文哲去，大家反对的。后来大家以为他就没有再提这个事，就那个秘书长他说他已经邀请了。邀请大家说你这个不太妥哈，结果呢他还是独断独行这样做，是那个秘书长有没有邀侯友宜呢？有邀侯友宜，他说有邀，我不知道有邀侯友宜，有邀侯友宜，我不知道这个秘书长到底做了些什么，但是这个秘书长可以判断呢，他跟柯震营的很多人很熟，大概故事是这样。我澄清一下，那一天其实是去纪念王文谢上将，他的名单。那因为柯主席跟王文谢上将是旧识，是好朋友，所以那一天其实不止秘书长，是还有他们的干部，除了秘书长同意外，还有很多人同意的。他们还要把柯跟王文谢上将的照片放在上面，一起去缅怀这个上将。好，那我要讲的重点就是说，刚刚大佬提到，我们他认为柯文哲反反复复有各种说法，我缅怀这样把柯 P 的照片放上去干嘛？不，就是他们过去是好朋友，过去是好朋友。但因为这是一个渊源，这是一个渊源啊。那我要强调的就是说。其实柯文哲他的说法一直都没有改变，我们主张公开透明，那我们就认为我们也同意要再也推出最强的人选去挑战赖清德，这是我们同意的。那怎么挑出最强的人选？最公平、最公开的方法就是民调。那因为我们丢出了这样的想法，国民党并没有直接的回应，哦，那他抛出更具体的，那我们用5家民调还是没有回应，那我们再更具体的，那要不然输的人推荐副总统。所以其实我们的论述没有改变，就是要公开透明，只是说。因为一直没有得到答案，那我们就一直抛出更具体 的方式来。你讲这一套就是柯文哲理论的衍生嘛，没有什么差别。我要问你一句话：是战略学会讲了以后，你刚才讲的是合作的合，
而不是和平的和。你当然讲说，我刚讲嘛，你讲和平的背景有，不然那个是你讲来衬托的啦。两党合作，两岸和平，大概是这个意思。对吧？你要的，你主轴还是合作的和。我请教你，你们科办的总干事黄珊珊，他说不是。他说是和平的和，为什么你敢跟黄珊珊相反呢？到底谁对呢？我说的是在野党要合作，对于两岸和平这件事情是有共识的。不是你说了，你现在的说法跟黄珊珊不一样。啊，你觉得黄珊珊，黄珊珊呢跟柯文哲，嘿，我觉得我本来觉得奇怪，他们两个不一样。现在我想两党和平，我现在哈，我先不管你。两党两岸两岸和平讲的，黄珊珊说两党和哪有什么两党和平乱七八糟？黄珊珊这样讲没错了，不是他说那个不是合作，是和平的和。说政党本来就都可以合作，黄珊对于两岸是要和平的和。黄珊珊马上反驳大家的看法，就说是和平的和，但是呢。这个柯P在现场给大家的感觉是合作的和，才有全场爆赞赞赞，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我告诉你，你没有听懂，你没有听懂，而且你跟黄珊珊背道而驰。那你跟黄珊珊谁比较接近柯文哲的想法？其实你们两个都不知道，因为柯文哲心里都在想什么。从来没有一个心腹可以完全了解，应该只有沈大佬知道。也可以这样讲。我要跟大家报告，蓝营的，就是我们再扩大一点了，非绿营的人都真的都很希望能够和。现在很多人是有焦躁的，所以那天呢，中华战略协会虽然我因为我立法还有事，我就先离开了。我要再跟大家报告，这个王文谢是。当过国民党的黄复兴的主委，就算他跟柯文哲前市长有交情，他也不可能去做这些事。我真的跟各位报，因为战略学有很多人，李建树我都认识，我问了那个副理事长，我也问了李伟，确实啊，确实就是那个秘书长一个人搞的，但是也无所谓。当然，他们听到合作蓝白合，当然大家高兴，那是大家的心声，好吧？所以我是觉得。此刻啊，这个不管蓝营的、白营的哈，大家要想，如果大家有一个共同的理念，合作就可以让赖清德下架，那我们就应该朝这方面做。如果说还有个，我当然我其他的话我就不想讲哈，这个，但是我真的很希望啊，蓝白真的要有一个共识的基础，好吧？侯友宜今天端出牛肉哈，私立大学补助学费呢，从3.5万到5万多补助一点，希望拉一些年轻选票来南京。没有啊，就是现在的这个情势呢，会搞到这样很拧啊，就是感觉起来好像侯友宜柯文哲提出来的这些的方法，其实是没有真心要和啦，因为呢他的那个方法呢，其实就是算准了，我就是觉得你侯友宜的民调一定不如我。所以呢，我就是拿那个民调来决生死哈。然后大家在刚才在形容这个中华战略协会的场景啊，我觉得其实就对于老的国民党的这一群人来讲，其实也还蛮感慨的。我后来有去求证啊，就是参加这个会议中的一位这个将军，我说到底他有没有说和啊和？他有啊，他就是有说和啊。然后现场呢，大家就会那么的期待，就是如同刚才费委员所说的哈。我觉得这个是，然后呢，这位这个将军呢就补了一句，他就说没出息的国民党，啊，就是你一个百年的大党哈，然后你搞到今天的选举的局面，要靠柯文哲来去这个起连你们，你要不要来跟我们合作？这是国民党的悲哀啊！哈，对，我同意。这是第一点哈，就是完全就是因为国民党的候选人不够强。好，第二个呢？柯文哲呢，就是在吃国民党的豆腐啊，他很清楚的知道，他今天的他的这个支持者里面，他的是蓝的占的一大部分呢。他这个是一个深绿底子出来的人，可是呢，国民党的蓝的人都接受他，哈。然后呢，他在这么长的这个时间以来呢，他不管是说他出席的这个场合啊，然后他在这个他的秘书长，他们去参加，但秘书长他以前也不是国民党的人，但我的意思说，他们去他的后面的这些的幕僚，然后去参加这个美台什么工会国防的工会工业会议啊等等哈，他所有的能够端得到台面上的这些的外交的赵玲啊、周台竹啊，
都是国民党的体系，都是政府的体系训练出来的官员。然后他呢，即将呢要召开的一些的智库啊，或是一些跟学者之间的一些交流的会议，那个名单一打开，很多都是蓝的、啊。所以就说，其实柯文哲呢很清楚的知道，他今天呢如果说他有机会哈，能够这个进攻这个总统宝座的话，不管是总统或是副总统的话，跟国民党合作是他取得执政机会、执政训练的最好的时刻。可是他现在呢，就是看准了这个情势啊，你侯友宜就很不行呐、啊。然后呢，我拿出这个民调来，的东西你就不敢接招，所以就吃尽国民党的豆腐哈。然后呢，那我觉得这也是国民党必须要去面对的哈，就是我们之前已经讲过，是国民党去面对的。如果情势是如此的话，反正就不可能和了。假设是不可能和的话，那你这国会自己大家就要好好选啦，或者是说国民党真的是要放掉，要愿意放掉这个百年的这个政党的招牌，在这一次的这个选战里面，好了，国民党不选了，让你柯文哲吧，是要这样吗？国民党不可能不选了，对呀、啊，基本上就是我是觉得国民党的这个原则很简单嘛，能和当然最好嘛，不能和也就拼命干到底的，那怎么办呢？休息一下再回来。丢。好吧，现在呢，美猪中央把关没把好，变成地方要自救了，都是地方在查。不过当然，这次是食药署有发动了啊、哦。但是呢，地方觉得说，你赶快整个资料都给我，我可以去查流向。你就跟那个蛋一样，你也不告诉我流到哪里去，我怎么去稽查呢？啊、哦，那超过10万公斤标示不实的美猪的肉片，到市面上将近90家店啊、哦，各地都有。台中公布了81家业者啊、哦，包括有名的六扇门呢、三顾茅庐也都中标了。哦，那桃园也说呢，流入15县市哦。那另外呢，这个检验超过20000件，说都没有检查出莱克多巴胺呢、啊。陈建仁说，政府一定会把关呢、啊。哦，这个大家还有人信吗？这个很奇怪啊。他现在的开放就是，你就算有莱克多巴胺也可以进来啊，并没有说不可以进来、啊。当时我们就建议说，你就哈、哦、把它讲清楚，每株进来哪些是有莱克多巴胺不在乎的人。对不对？然后呢，想买便宜点肉人就吃那个嘛，再或者就买其他的嘛。我说，否则你就是劣猪驱除良猪，劣币驱除良币，不听啊 ，AIT 也不听啊，民进党也不听啊。到搞到现在，美猪不是进口商说吗？只要标美不能标，一标美猪没有人要买啊，那就很奇怪啊。我真的再讲一次啊，410几万当时公投赞成莱克多巴胺美猪进来，你们去吃啊，你们吃它也不会滞销，你们怎么不吃呢？那很奇怪啊，投票我可以投支持民进党的政策，真的进来你又不吃，那你又干嘛投票支持他呢？你就吃啊，对不对？你吃他就不会滞销啦，都不吃哦。进口商说只要标了美猪，大家现在都怀疑有莱克多巴胺，都不吃哦。所以呢，政府讲的话还有人相信吗？另外辩论跟我辩论那个李什么李纯对不对？哦，高升到外交部次长了，当时跟我辩论不是讲吗？我们进口才能进什么 CPTPP 啊？我们不进口美猪就不能进 CPTPP 啊？我们进了这么久了，我们进了 CPTPP 吗？你还这么当大官？你出来讲话啊！当时不是跟我辩论吗？在民事辩论吗？怎么回事？辩完就算了，就升官去了，都不负责任了。你学者可以这样干的吗？好吧。又补贴美猪进口增加了7倍啊，补贴了3亿了啊！你自己看哦，原来美国哈，我讲的一直没有错，我数据给你看，原来美国是我们前三大的美猪那个猪肉进口国，到了2011年哈，说通通可以进来了，也不标了，以后呢都没有了，都没有美国了，哦，大家不敢吃美国猪肉了。哎，今年好像又出来了，为什么？他可能化整为零，不标跑到别的地方去了、啊，可能跑个排骨饭呐、啊、肉燥饭呐、啊、饺子馅呐、啊，哦，什么各种乱七八糟的肉干呐、啊，加工厂变成这样子、啊，所以又来了。但是他还不知道是美国了，以前还知道是美国，现在就是化整为零，变成这个就跟蛋一样，打破了打开了以后变成液态蛋，你就不知道了。哦，所以呢，民众就很生气嘛，鸡蛋完了要换猪肉，你到底？让老百姓怎么相信你的食安呢？我们看一下。在蛋饼里铺上厚厚一层肉松，肉松蛋饼是不少人早餐的选择，或是加一块猪排更有嚼劲。只是现在有民众点餐前可能都会先问一下，这猪来自哪里？
用台湾猪肉啊，现在都老是想吃我们国产猪啊。消费者听到国产才安心，因为美国莱猪进口后，现在爆出10万公斤美猪洗产地，改成加拿大。一进口就洗产地了，更难，你下面就很难查了嘛。那只有食药署，还有我们的农业部、政府部门，地方查不到，他从六月初就大量进口。这一件事情呢，是由中央政府哈这边来发动的一个调查的这个工作。那本来食安的调查呢，就需要中央跟地方一直来合作。强调是中央政府主动出击，但立委翻出进口猪资料，发现今年四月底前，加拿大猪才进口8800多吨，美猪也才不到760吨。但到了十月，加拿大猪暴增到33000多吨，美猪也飙到10542吨，差了快14倍。进口猪肉的人可以申请补助，也可以由下游的厂商来申请。原来是中央畜产会砸3亿元补助进口，从5月1号到9月底，每公斤进口猪补助6块钱，说要稳定国内物价，所以才有大量进口猪来台。食药署这边会给地方政府一个就说一个码了啊，他只要这一个密码进去的话，大家都可以查得到。强调进口猪的流向都查得到，只是现在美加混猪已经流入市面，恐怕早就被不知情的民众给吃下肚。好，世先怎么看？是美猪这个先是鸡蛋，再来又是猪肉，其实跟上一次那个改标的是有点类似的状况。在我跟湘怡的选区同一个新庄，我们找到一个厂商，他这个鸡蛋就是把它混蛋之后改这个产地台湾，后来出事情了。我找卫生局问，卫生局说：“议员，你是不是拜托你们的委员跟中央问一下，你直接提供资料给我们，我们不用浪费这么多的人力去稽查，浪费这么多的这个辛苦的流向了，流向。”那现在变成是地方政府到处自己去查嘛，所以很多县市找出来，猪肉这个也是一样的问题。当初如果源头管理就有做好，明白标示，让民众可以清楚去选择，今天是不是就不会有这么多的问题？当初就是不愿意做公投，其实大家在野党那个时候大家一直呼吁嘛，源头管理，甚至我们是拒绝莱猪进来，但是如果真的进来了，一定要做好源头管理，明白标示。那包含像我们柯文哲自己在台北市一样，在超市里面我们是分区的、哦。让民众可以清楚看到，哦，这个是美国来的猪肉，这个是别的国家来的猪肉，让民众去参考。那今天又发生这样的事情，大家对于政府是失信。其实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什么？失去信任。这个就跟我们现在流感疫苗一样啊，高端，学校已经吓得要死。所以对于鸡蛋、猪肉，现在连小朋友打了流感疫苗都没有信心，这就是民进党执政下来造成的效果。所以现在对于政府是没有信心。谈到刚我也不懂，跟那个美猪一样啊，当时不是很多。拼了命要去打高端吗？也不少人啊，这人怎么现在不打高端的流感疫苗呢？就去打啊，对吧？你这要言行一致啊，就不懂什么也不打了，也不吃美猪了，也不打高端了。学校现在都怕得要死，这不也很奇怪吗？当然，我还去调了资料，这个因为他们现在是经过议员的反应之后，他们前一天会提前公布给家长，明天你的小朋友分到的疫苗是什么？原本是没有的，原本是不知道的。有提前一天公布之后，很多家长真的就不让小朋友打，他们就去外面的卫生所打。南湘怡，我今天去里长那边也是，他们也是在打那个高端的流感疫苗，然后那些长辈们就说，可不可以，可不可以说一下，可不可以换一个？当初的高端有送消费券。对对对，就是说可不可以换一家啊？然后我们都因为这样，然后都就是打的人数都蛮少的，就不多这样子。那刚刚反正就世轩讲一样嘛，我有一点我不懂哦。高端的疫苗其实并不多数量，好像10%而已嘛。其实韩国疫苗，我知道，不是代理，但是它进来分装了，它只有10%。那怎么到处听到这个高端呢？这条10%应该听不到。还是因为大家听到就会很害怕，还是说先给先分吧，先分那个大家不想打的这样子？对，这个是地方政府啊，也要付一些钱。中央啊，中央这个食药署他们会。大部分付的钱，地方付的钱，他就要求地方说：“你这个哈，你这个你通通不可以标示说是哪个牌子。”他们给了高端至少10%嘛，就10%吧。所以说从这个事件来看，蛋在洗产地，猪肉在洗产地，现在流感疫苗也在洗产地。我还提，我怕再过一阵子啊，这个福岛的水果，他说哦，你看陈先生讲说，我检查20000件，通通都没事。真的有查吗？福岛的水果商说我要密切的去那个去抽检，我不知道有没有好好去抽检。
还是回归制度管理啦，这样子骂来骂去，这个人民也讨厌了，执政党当然这个招架无力，但是在野党也得不到什么便宜啦，你们只是骂而已吗？啊，不能制度化吗？不是，问题是你就标示不就好了吗？人民要制度化，人民要食品，要食安，这个是没有问题的。民进党也没有笨到不知道这个事情。那可是你这样子搞就是不实，没有错嘛。所以这个你这个美猪透过一个加工方式混成台猪，或是你伪装成为家猪，或者说什么加拿大猪、什么澳猪，我跟你讲了哈，这些都是违法的嘛。这个政我们台湾的法律允许这样子吗？不可能嘛。所以这不孝商人在钻这个问题，还有没有官员啊在放水啊？是不是？鸡蛋当初啊，我跟大家一样也是很生气嘛，哦，很生气。后来才知道说，原来啊混蛋以后啊，标台湾这个是农业部畜产会通知的。那畜产会敢这样通知吗？一定是农委会指示的嘛。所以你回归到这个制度就没问题了啊。你管谁在执政，对不对？你好好的在野去把关这个制度。你说啊，民进党的官员立委为什么不把关了？民进党的议员为什么不？那民进党的立委、民进党的议员不把关，他们又要负责任啊，对不对？他们要接受选民的考验啊，不是立委要选的吗？所以我是觉得回归制度，光这样子骂我听嘛听，得还呐，你听好了。你讲不完，我听有你的贡献。我靠，因为哈，他敲桌子，阿那骂制度。我跟你讲，这件事情讲起来其实民进党也有委屈，也别样供你来了。我跟你讲，民进党哪来的委屈啊？你执政还有什么委屈？爸爸，你听我讲，美猪被污名化，比如说莱克多巴胺的严重性，还有大家现在看到美猪不吃啊，小雷告得严重啊，所以哦，我跟你讲，这个美国驻华 AIT 是非常不爽的，所以第一线的打仗。民进党是打败的，你同意吧？哦，要不然这个是杯弓蛇影的嘛，对不对？啊，现在呢流出去啊，各种名称啊都可以卖了。你觉得 AIT 高兴吗 ？AIT 就事实来讲，假战无威啊，啊，就守法立场讲，卖啊，这不守法。但是呢，政府站在政府的立场，什么制度能够卖出去？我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美国啊，美国啊，未受气就好啊，干啥呢？对，我觉得大佬讲的是关键，就是把那个猪肉。